保育动物来了。树外面还有一只。那你啊？还有一只，还有一只。先，拿先。把相片放大。录起来更快呀！录影。不要拍看这个笨蛋。录影啊，录影更好。录影啊，让你更大。哦，知道了。你自己看住那个鸟，大哥啊，你看到大哥看吗？啊，自己拿啊。我走了。马来话是叫他们burung enggang。还有一个跑在这边。enggang还有。还有嘞，2只在那个树上。你说嘛？你锁掉它嘛？你看那个拍相。2只在树上，另外1只跑在这个树上啊。两种鸟放法啊！两种鸟来生啊！对，这个是说保育动物来了。犀鸟啊，这个。对，犀鸟。没有错，应该叫犀鸟。犀鸟来的。4只啊4只。后面还有个树那边。它可能整群来的。可能啊。奇怪，今天会飞到马来西亚来柔佛州，飞到这边来啊。这个鸟啊，只有大老远，这个叫犀鸟，应该是叫犀鸟。它的老板还有一个是啊。